大家好，我是国家修车。今天呢，咱们和大家分享一下，很多人呢都在问咱们一个问题：全新的电动车呢买回家以后，前面的碟刹呢在空转或者说在低速行驶的时候呢，就会有摩擦的异响。那针对于这样的情况，我们到底能不能自己动手把它修好呢？因为这个情况呢，去修理店修，包括咱们这个专门卖电动车的地方呢，它呢都说是正常的摩擦声音，但是呢也特别烦人。今天呢我就来教你一招，只用2个垫片轻松修好这种问题。其实这样的情况，不管是在品牌的电动车都会有这种情况，避免不了的。包括现在很多人都熟悉的9号的 E100P 呢，它的碟刹呢刚开始呢就是有这样的情况，后面经过改进，大家可能都不知道是怎么改进的，后面没有这种异响呢。其实呢很简单，今天我来教大家一招。首先呢，我们要讲一下，其实电动车呢正常在运作的时候呢，碟刹都会有叽叽叽叽摩擦空转的声音，而这种声音呢，说影响呢，它也不影响什么，但是不影响的话呢，我们感觉骑行起来不舒服。其实解决的方法很简单，我们准备上一个合适的套筒，将这2个螺丝拆卸掉，准备上一个合适的垫片，和螺丝的口径基本一样，把它装在碟刹和固定碟刹泵的支架呢，这个中间，让它呢在摩擦的时候呢，没有那么大的摩擦声音，因为碟刹往里面去了，这个支架往里面去了，它的碟刹片呢也会往里面形成呢比较大。哎，这个时候我们只要上下一边一个夹好，那这个电动车在转动的时候就不会再出现起步或者说空转以及摩擦有异响的情况，轻松修好它。而这样的情况呢，说问题的话呢，大家如果家里面有合适的扳手，找上这样的垫片，咱们1-2分钟就能够自己动手修好。包括电动车的碟刹后面呢，也是一样的处理方法。那大家呢，只要按照咱们这个方法来处理一下，不管呢是雅迪、爱玛、力马，包括小到绿源等等一类的品牌电动车，都是一样的处理方法。好了，今天咱们这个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如果呢能够帮助到大家的话呢，记得点赞收藏一下，咱们下期视频再见。